大家好，我们继续讲一讲因式分解的两个公式的运用，以及它怎么推理而来的。我们在上一次课里面讲过完全平方公式，比如说 a 加 b 这个和式的平方，两个 a 加 b 相乘，我们采用我们小学的乘法分配律，把它展开以后，等于 a 的平方加 2ab 加 b 的平方。那么对于这个式子来说，我们从左边到右边把它配成了平方的形式，这种叫配平方。那么配平方的，我们上节课已经讲过了啊，底数的平方和这两个底数的平方和，加上底数之极的2倍，可以配成完全平方。我们配差的时候，直接去换算就好了。那么呢，我们现在拓展讲一下这个 a 加 b 的极式的3次方，3个 a 加 b 相乘，那么会等于多少呢？我们根据阳辉三角，这里是1、2、1，那么写的下面就是1、3、3、1。3a 的3次方的系数是1， 2次方的系数是3， 1次方系数是3啊。a 的0次方也是 b 的3次方的系数是1， 1、3、3、1，这是阳辉三角展开得到的。那么现在我们要做因式分解的话，我们把这个式子从左边做到右边，按照我这里的，我们这里面需要分拆项分组。所谓的拆项分组，就是原来有的项把它拆开，这里面 a 的平方 b 这一项，我们会把它拆成系数为1的一项，系数为2的一项。同样，这个 3ab 的平方也把它拆为系数为2、系数为1的一项。这样子进行分组，我们分组的目的是干什么？我们分组的目的是希望于每一组能够产生共同的公因式。那么这里面呢，前期是有尝试的成分，你尝试的次数多了以后，你就会有一定的感觉。那么其实我们在这里，我想要分解为a 加 b 的立方，当然这是我们事先知道结果，如果不知道结果的话，需要大家去做一下尝试。这个尝试呢，其实做多了你们就有感觉了。那我们看一看，这里面呢，我们需要得 a 加 b， 我这里面提出一个 a 的平方，就有 a 加 b 这一项，这里面提出一个 a 加 b， 我们提出一个 2ab 就有 a 加 b， 这里面提出个 b 的平方就有 a 加 b。 那么现在就可以提出这个公因式，也其实就是我们小学的乘法分配律，我们在初中叫提取公因式。那么这里面剩下的叫 a 的平方加 2ab 加上 b 的平方，这完全就是一个完全平方公式的一个标准形式。底数的平方和 a 的平方加 b 的平方，加上两个底数 a 乘 b 积的2倍，那么它就是 a 加 b 的平方。平方乘以一次，那么就是3次方。那么我们反过去，我们先 a 加 b 不写在一起，先把平方展开，展开以后再分别以 a 加 b 为一个整体去乘以里面的 a 的平方 2ab b 的平方，然后再把它散开，最后合并同类项，就获得我们这一个。由这个公式从左到右是把和式变成我们的极的形式。有的同学说，老师这不是极式，我们的乘方就是因式极的改写，是相同因数之极的改写，它就是极的形式。那么呢，从右往左呢，是我们多项式3个多项式相乘，那么分别逐次展开。由这个分组这个公式从上做到下，是在进行拆项分组分解因式，从下做到上叫做乘法公式展开。同学们需要需要进行反复的练习。比如说今天你拆2遍，按照这个顺序从上做到下做一遍，按照这个顺序从下做到上做一遍，然后甩开这个重新再自己做一遍，然后再隔上1个礼拜再做一遍，再隔上1个月做一遍。如果你1个月后还能会做，说明你真的是掌握了。而且这个公式在高中是用的比较多的啊。那我们再看，我们这里面还涉及到一个拓展。我们经常这里 a 加 b 的立方是这样，那么 a 减 b 的立方呢
a 减 b 的立方，我们可以把 b 把它取值为负 b， 这里呢避免大家误会，我用负 c 来取代它。那么把所有公式里面所有的 b 用负 c 换掉以后，再整理就得到 a 的立方减去 3a 的平方 c 加上 3ac 的平方减 c 的立方等于 a 减 c 的立方。也就是说，我们记公式只需要记这一个，记完以后你改写一下，慢慢你就知道这是怎么来的了。你这个东西也要去想着理解一下，为什么这里减 c 这里面的系数这里会是这样正负大家其实去写的时候，按照 a 的降幂去写，就知道 a 的3次方是正的，正负就好了。那么这里是和的立方、差的立方公式，当然差的立方公式，同学们也可以按照这样拆项分组去尝试一下，也可以尝试一下把它展开。这个过程需要大家真的去动手做一下，一步一步去理解，那么你会得到更深的认识。好，我们讲一讲立方和和立方差。这里我们以立方差作为拆项，作为天项我们看立方差的公式是这样的，那我们看怎么来的。我们需要去对它进行添项。我们这里呢，跟它添一个比3次方低一次的a 的2次方的项 a 的2次方 b。那么添一个负的就要添一个正的。添完以后，我们把前面提出 a 的平方有 a 减 b 的这个公因式，这边呢提出个 b 是 a 的平方减 b 的平方。有人说老师你没有 a 减 b a 减 b 藏在这个平方差公式里面。其实我们数学的基础真的是一个台阶一个台阶，你平方差公式没有掌握，你做到这里你也会抓瞎。那么这地方我们提出 a 减 b， 剩下里面的就是 a 加 b 乘以 b， 那么就是 ab 加上 b 的平方。那么提出来以后就是 a 减 b 乘以 a 的平方加 ab 加 b 的平方。那么我们这个公式是怎么去记忆呢？前面是减，那么依次这个依次式这里是一次，那么这里就是减，后面都是加。好，我们这个地方呢，其实还在一个公式里面会讲到我们在后续的再去讲吧。这里面我们讲一讲特例，特例就是把 b 取为1，就是 a 的立方减1的立方。那么你在展开这个公式的时候，你脑袋里面要对这个公式进行回忆，你脑袋里要想着这个公式，在脑袋里面套用这个公式。如果你脑袋里面套用容易犯错，你就把公式写出来，对着下面去套但是这个过程呢，尽量只在前期用。那么我们再讲一讲我们立方和公式是怎么来的，也可以按照上面这个过程去添项分组我们这里呢采用换进去分，一样的，我把 b 取为负 c， 那么你把这公式里面所有的 b 全部取为负 c， 经过整理以后就是 a 的立方加 c 的立方等于 a 加 c 乘以 a 的平方减 ac 加 c 的平方。好，请记住，这里是减，这里是减，那这里是加，这里是加，这里是加，这里就是减。那么同样的，从我们这个公式从下做到上，就是一个多项式的乘法公式。那么从上做到下，就是从左做到右，就是一个因式分解的一个公式。这种形式可以专门用来解决立方的形式、3次方的形式，以及3的倍数 a 的6次方减 b 的6次方。这个地方一样的我们请记住，公式为什么重要？因为公式在很多地方都有大量的运用，所以说这个公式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们运用这个公式来解决下面2道因式分解的题目。我们看一看题目 ，x 的5次方加 x 加1。那么对于这个公式，我们对于这个算式的这个代数式，我们去观察，好像没有我们公式里面的什么东西5次方我也没有学同学们，数学最大的魅力就是变，就是转化。那我们想一想，看一看我们这里的特例这个公式。a 的立方加上1的立方等于 a 加1括号乘以 a 的平方减去a 乘以加1的平方。以这里的特例，我们看到没有？我如果把这里的 a 换成 x， 就是 x 平方加 x 加1。那么这里有个 x 加1，那么你脑袋里面要想象，要回想一下，我书本上记忆，我推理的哪个公式里面有这样的项，可不可以进行套用？
我发现这里有 x 加一，这里也有 a 加一，那么我能不能跟它配一个 x 的平方？那么这样以后 x 平方加 x 加一是不是就是跟这个有一样了？哦，那么我这里配一个以后，前面就要跟它减一个。那我们尝试一下 x 五次方减 x 平方加上 x 平方加 x 加一，那么前面可以提出 x 平方，后面括起来，那么 x 三次方减一，依据这个公式 x 三次方减一里面肯定有这个 x 平方加 x 加一，那么这个地方就会提出 x 平方加 x 加一，提完以后，这里是提出一个 x 减一了。x 减一乘 x 平方就 x 三次方减 x 平方，那么加一，那么这个就分解出来了。也就是说，我们的因式分解，你要什么呢？根据它展现的形式，这里有 x 加一，你要在你脑袋中去回忆你所记的公式里面有没有 x 加一这样的项。原来有，但是它缺一项，那你就补一项。那么这样子就产生了因式分解。那么我们看看我们联想思路联想的线路。我看到 x 加一，我就要想到我公式里面有 x 平方加 x 加一。那么，而这个 x 平方加 x 加一是来自于 x 的立方减一这一个公式里面。这个公式是这个公式的 b 取为一的一个特例。我们把 a 取 x，b 取一同学们请记住，这字母只是字母不同，它的本质是一样的。那么你能够想到这个公式，那么你对这个公式可以进行转变。那么我们前面的呢联想线路是什么呢？五次方肯定是不好处理的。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要想象到把它怎么样变成三次方。三次方需要提出一个二次方来，我们就在后面添个二次方。那么这样子两项，你这里联想 x 平方加 x 加一，你这里联想我要把它变成三次，也是刚好它们两个就都需要 x 的平方。至于这里是加还是这里是先加后减还是先减后加，取决于你后面能不能成为我公式里面的一部分。这就是我们的联想线路，也是我们学完公式以后怎么样公式去解题。这个题目里面用的都是我刚才讲的公式。好，我们再把这个题目改一下，这是我改的我们看一看这两个题目的区别，就是一个加一，一个减一。好，这里是 x 加一，我联想到 x 平方加 x 加一，这里 x 减一怎么办？那么 x 减一我们在公式里面是没有的，包括这里都只有一个减 x 加一。那么我如果那我能不能变成负 x 我在前面减一个x 加一，是不是就有了呢？那有，原来在前面减一个就有了。那么也就是说，我需要在前面添一个负 x 的平方，那么整体提一个负一出来，就是 x 平方减 x 加一。那么前面加一个 x 平方一样的，有5次要变为3次。那么我们看，它就提个 x 平方出来，就 x 三次方加一。那后面加了一个 x 平方，再减一个，后面可以提成这个形式。那么 x 三次方加一和 x 平方减 x 加一，它是有联系的，我们的公式里面是有联系的。所以说我们就可以提出它来，那么就是我们这样。那么这里提出 x 加一 ，x 加一乘 x 平方就 x 三次方加上 x 平方，后面减去个一。那么这两个题目它本质是一样的，都是要通过这个 x 和一这个式子去联想我们已经梳理出来的立方和和立方差公式里的某一部分。那么这样的联想线路请注意，那我这里的 x 减一这种呢，我只能联想到什么呢？负 x 加一。那么我x 减一和负 x 加一其实上本质是一样的，只在前面提了一个负一。那么我这里怎么样联想到 x 平方减 x 加一？就要前面去添负 x 的平方。那么为什么要联想到它？因为我们公式里面有这一部分。好，5次方为什么要联想到3次方？因为我们没学过5次方的展开，我们只学过2次方和3次方的展开。由于所有的因式分解，你现在所学的体系是教材上面的平方差完全平方、和的完全平方、和的完全立方立方差、立方和以及差的
完全平方，差的完全立方。我们只学了这些公式，那么也就是说，你做因式分解的时候，其实你最根本的是一定要把这些基本的公式推理的滚瓜烂熟，然后呢，你去再根据形联想，你看到的哪一部分东西跟你的公式里面有相似的部分，那么你可以做一下尝试。这就是我们把所有的东西都往课本上面，以及当然我们教材上面是没有这个立方和立方差，但是去了高中就有了啊，初中是没有的。但是我们这个地方是不超出我们能力范围的，我们要进行去尝试。也就是说，我们的学习最根本的就是怎样把课本上的东西用进我们的解题中，怎么样运用联想，就是在我的脑袋里面去调度，把这个题目跟我们所学的公式进行对比。那么我敢可以说，你可以拿出这样一个绝招，你每次因式分解，你就把你的整理的公式一张纸拿着对着看，有没有什么相似的地方，对不对？那么上考场上不能这样对着嘛，怎么办？你先写出来嘛，你一看有哪个形，这叫形联想。我们代数里面是非常注重这个形联想的。好，祝大家勇猛精进。